来，我们现在准备来去吃那个喷水鸡肉饭，它就在中央第一商场的隔壁，还是从这边走，然后这边，好，我们进去吃我们的喷水鸡肉饭。啊，隔壁还有木瓜牛乳。对啊，现在哇有冷气了。先吃吗？吃一点点。好，好，我们直接进来。好，这边我们3位，拿蓝的，拿蓝色、黄色，蓝色单子。然后这边就是有看过你看什么？好，它的鸡肉饭。这边哇，好吃哦。好，我给你吃那个嘉义喷水的鸡肉饭，试看，看看有它的味道。然后这鸡肉饭可以加一点点红辣的，试看看。所以为什么他我们觉得他们因为就是我，因为不然的话没有我们这些地址会帮他介绍，帮他写好评。那个他万一的跟我说，在外面说的比花聊会比较好一点。然后再配那个苦瓜汤。不然就记得花一点，这样，对吧？但是这也是另外一个，现在我来看这个不可能，我觉得这个没有那么，我拿过来就这样子给你。然后这边生意很好啊，还有吃的东西，还在玩赌博。啊，现在跟以前吃的感觉不一样，就是现在哇，整个都有装冷气。有机会大家可以来吃这一家喷水鸡肉饭。还有隔壁的那个玉香屋的饮料也很好喝，但是人太多了。对，这一间玉香屋，哦没有，中山路325号的喷水鸡肉饭。那这一家的那个饮料店也很好喝，但是人太多了。它的葡萄柚绿茶排队人实在太多了，下次有机会再过来，就在这个喷水池这边。哇，你们放暑假人好多哦。那边啦，嘉义幸福还是幸福嘉义市啊？嘉义市。好，那我们准备来去文化路夜市